要吃素了，要吃素了，素食环保救地球，不跟众生结恶缘。吃素了啊！推广素食了，素食环保救地球。要推广吃素了啊！素食环保救地球，吃素就不跟众生结恶缘了啊！哦，整座山你看养那么多鸡呀、然后鸡飞起来，鸡飞起来还以为是鸟飞过来。提倡吃素啊，素食环保救地球，素食环保救地球。拼一个数字呢，把那个饲料按照那个数字的笔画放好，鸡就围过来吃，你看，构成一个数字。诶，是数字吗？它意思可能是数字了，图案出来。那中国了，注意看那个字是中国，那两个字是中国，所以是中国大陆的人养鸡。现在流行吃素了啊，素食环保救地球，这个还是比较算那个什么野放的那一种放山鸡。